诺富特群聚累积28人确诊，专家说外包商水电工染疫是警讯，没想到诺富特一名消防维护包商人员透露，疫情爆发后27号曾致电饭店询问是否需要裁剪隔离，对方却回应没事。29号执行清空计划也没被匡列，但自己2号却出现症状，质疑自己成为漏网之鱼，匡列速度太慢。基本上大部分的工程师一定会有好几个工程案子在做啦，所以他们一定能力调来调去，这是相对性的。所以他们不会是有一个区域性在做，是也有很多的清洁公司是调来调去的，可能每次来的都不是同一批的人啊。风险大是一定的，因为毕竟没有做任何的匡列的部分嘛。原本要进诺富特清洁的包商透露，许多包商人员派遣许多地方，像这名消防维护人员自述自己除了在诺富特，还在北投、内湖、松山、淡水等做超商水电维护，更到过疾管署、台电和中油等进行消防维护。若带有病毒，很容易就散播出去。这2天都会有饭店来询问说，我们能力会不会调来调去啊，或是你们有没有在接防疫旅馆啊之类的问题点，一定会怕有影响嘛。4月12号跟13号到我们这个疾管署的部分哈，所以离这个爆发应该也没有什么关系啦。而疾管署公布最新基因地序，包括水电工在内，诺富特员工也都是英国变种病毒，研判是同一群聚事件。但按102机师一家3口确诊，定序部分不同，研判有另外感染源。而指挥中心也要求华航将机组员检疫从3天延长到5天，也将公布机组员清零计划，希望整起事件尽快落幕。3立新闻记者刘信 SM 小组台报道。